是我？啊！天哪，我变成大美女了！果然，长得漂亮就可以为所欲为，我都不敢想象，我要是林楚楚做出的表情，那得多恶心！小宝宝们，我来接你们上车喽！美，好美！等一下！重活一世，我是战斗力爆表的超级无敌美少女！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金刚芭比，我看谁还敢欺负我！让我加班，抢我外卖，偷我方案，手刃渣男！楚楚小姐，沈少主和宾客已陆续到齐，就等我们了。不愧是天机阁，今儿来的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。小姐的婚宴，这也太有排面了吧！这些名字怎么这么耳熟？我，侠女林楚，武功盖世，倾国倾城，什么所谓大义孤身赴死，被万箭穿心，最后还不是被一个铁王面具男救下？是谁？如有来生，你一定要为自己而活。然后全剧终。不是吧，阿 Sir？ 我穿进的是这本坑爹烂尾书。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好不容易穿越一次了，难道就是为了再死一次？既然如此，唉，老娘不卷了，我要摆烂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把之前没有吃过、没有玩过、没有穿过的，统统享受一遍，痛痛快快的活一次，这样才对得起我这个满级账号和这张绝世容颜。小姐，吉时到了，走，放大款去。稳住，稳住，就当是参加公司年会表演。完了，好紧张，这风管好重。不过看在年终奖不贺礼的份上，忍了。沈岩，他结婚就是为了套牢他。如今我已经成了经理，就他那样的货色，也配得上我？他前几天可是说下个月要跟你回家见父母呢。没有的事儿，如今已经拿到他的方案，你马上就可以成为我的副经理。他已经没有任何利用价值，正好可以甩掉他。楚楚，你怎么了？这脸色似乎不太好。不对，眼神不一样。林帮主，您这是？感觉像梦一样，不太真实。楚楚啊，按常理来说，不是应该打自己的吗？哎呀，都快结婚了，还分什么你跟我呀？好吧，我知道这对你来说很梦幻，不过礼成之后，你的梦就要实现了。看来只是长相，应该不是同一个人吧？涟漪，恭喜姐姐和沈少主订婚。不是吧？茶艺大师苏小山，姐姐怎么仇人组队出来了？我明天就悔婚，让他滚蛋！我爸妈要是知道我带这么漂亮的儿媳妇回家，肯定得改话。那你是说要带我回家见父母了？不过他好歹有一枚戒指，我呢什么都没有啊。你喜欢什么，我给你买不好？我呀就要他手上那枚戒指。我可以给你买更好的。没有什么比他手上戒指更好。你真是坏透了。狗男女。姐姐，你为何如此对待涟漪啊？怎么了？用力过猛？这满级账号的蒲公
光有点吓人啊。感觉还是跟梦一样，不太真实。姐姐，莲漪只是来祝福你的呀。我知道姐姐一向嫌我和哥哥走得近，可身为一妹的我，又怎么会和姐姐抢男人呢？而且，就算你不相信莲漪的品性，你也不应该怀疑哥哥呀！天哪，林帮主他心胸竟如此狭隘，他竟敢打苏小姐！疯了，真是疯了！楚楚，给我立刻向莲漪道歉。对，对待自己的新娘子，应该偏爱有加吧。既然是沈少主和林帮主的婚宴，在大喜之日穿着不当的这位白衣女子，定是扰乱婚宴之意。沈少主作为准新郎，却与这位女子卿卿我我，本教主实属看不明白。我只知道，扰乱林帮主大喜之日的人，理应杀不赦。他是魔教头子殷煞，他怎么也来了？江湖相传，隐元阁所及之处，只有血色一片。这个声音，这种不容置疑的命令口吻。快看，是殷总！殷总居然走楼梯，好帅呀！驾驶仪式能力还强，还长得这么帅。所以这个铁狼面具男到底是谁啊？什么烂尾结局？楚楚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？对不起啊，殷总，他总是这样大大咧咧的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林楚楚，下午会别迟到了。楚楚，殷总怎么会知道你的名字？该不会是犯了什么大错，被他记住了吧？莫寒？不对，是殷煞。长生之霸道总裁是我的一切侍卫。在我的地盘动我的人，谁给你这么大的胆子？今日就让你看看我殷煞够不够胆！不行，这婚还没结呢，我的百乐享受计划怎么办？为了我的前途，殷教主，刀剑无眼，要不你还是放下再说吧。嘿，好。啊？就这？不可一世的魔教头子竟对这林楚楚如此言听计从。这满级账号的面子这么大吗？误会，都是误会。吉时未过，婚礼继续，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沈少主，来，把这个签了。若女方离异，可带走全部嫁妆以及天机阁半数资产，每年休假3个月，每月零花钱黄金3000两。这是何意啊？婚前财产公证啊，这是基本操作。走，签了它，就是合法夫妻。还有我的彩礼呢，黄金10000两，骑士珍宝，房产地契，通通兑付一下。彩礼？你当时答应许配给我时，可没说有这么多呀？什么意思？天下哪有白娶的媳妇儿？不会是没有彩礼的意思吧？楚楚，你又何必如此明算账？当初连聘礼都不愿意让我出的，现在张口闭口都是钱。原漫画中只交代了林楚和沈清辉的婚礼从简，那个恋爱脑竟然连聘礼都没要，那我嫁妆呢？你是说青羽宗的城外良田1000亩，灵矿3座，还有那黄金10万两？10万？你不是说都捐给天机阁了吗？这是我的事业吗？不但没有彩礼陪我到天，这什么地狱级扶贫模式，根本就是乐山大佛。不许你们欺负他！别难过，我保护你。沈组长，你不是带着客户去吃饭了吗？我想着你可能没吃，就跟你带了，这保重身体最重要。沈组长是世上唯一懂我护我之人。清辉哥哥，
你要的天灵山灵草，我摘到了。你竟然真的能摘到，太好了，莲姨的腿就不会留疤了。原来我跟原主都是一样傻。够了，重回一世，我不会再走老路。你要做什么？这婚我毁了，荒唐啊！这下可丢人了。婚约已废，还请沈少庄主把我青羽宗的嫁妆速速还来。我领主的东西从此以后与你们天机阁再无瓜葛。你当我天机阁是什么地方？容得你如此儿戏？你想走就走，想来就来的吧。来人！这话让你们试试我这满级战后的手感。上！KO。爽！这才是打工人应有的发泄方式，比下班后背地里骂老板爽多了。怎么样，沈少主，现在可以谈谈嫁妆的事情了吗？林楚楚，你要是真的想断了，真的要走，先过我这一关。林楚楚，你可要想好了，我们往日的情分。哎，打住！我不管你什么情分大分的，我只想要回我那份。曾经答应你都是我，他一定不会舍得下重手的。我只要让他知道我有多生气，他一定会快快回头的。如果你还想着原主会回头，那你错了，因为那个满眼是你的女人已经死了。现在在你眼前的可是新时代独立女性。快跑！快跑！走。废物！这些就当做这几日的利息了吧，本金改日再来收。听说青羽宗门的猫都会后空翻，不知本教主能否目睹传闻？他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如果真的能后空翻，我现在也该发达了。如你所见，并没有。好了，解决完外面的渣男，该回家清理门户了。我去就回，你就在这等我回来，回来给你带些橘子。好吧。按照套路，家里那群吸血鬼亲戚估计在摆着阵仗等我了。而且我一进门就能看到跟我爸妈一模一样的脸。娘，来了来了，经典3堂会审，连表情都一模一样。义女，你还知道回来？楚楚啊，我们林家怎么生出你这样的女儿啊？竟敢在天机阁订婚宴上当面悔婚，还将沈少主打伤，你让爹娘如何在江湖立足？你让我们的脸往哪儿放啊？下一步该用断绝关系威胁了。如果还想当我林家的女儿，现在立刻去天机阁向沈少主磕头认错，求他原谅复婚，否则你别怪爹娘狠心，将你逐出家门。你还敢顶嘴？姐姐，你就答应爹娘吧。我知道你只是一时糊涂，沈哥哥他大度大量，一定会原谅你的。更何况我们都是一家人，还何必闹到如此地步啊？一家人，说完了吗？你们这些台词我都会背了。
口口声声的说是一家人，但是我们上一次什么时候吃饭的，恐怕都不记得了吧？楚楚，工资发了吧？你弟那边看中的房子，首付最后期限就到这周末了，还差25万，你赶紧打过来呀！妈，我这个月的项目奖金还没有发下来，而且马上要交房租了，能不能先……你有什么开销？一个女孩子家，吃住都在公司附近，能花多少钱？你不能这么自私。你弟结婚是大事儿，你做姐姐的不出力，谁出力？好，我尽快打过去。我有些累了，过年想回家休息几天，可以吗？春节车票可贵了，而且你自己之前不是说过年3倍工资，所以想趁机多赚点吗？我和你爸又没啥事儿，花这个钱干嘛？殷总，我想提前预支3个月的工资。今年不选择回家过年吗？家人无法选择，但你自己可以选择是否离开。这一次，我选择离开。什么？楚楚，你可别犯糊涂呀！我们是你的爹娘，都是为你好呀！你离开了家，离开了宗门，你能去哪里呀？我哪儿也不去，要走的人是你们。今日，我林楚楚将你们逐出青羽宗。你这个忤逆不孝的东西！我以后只有苏莲衣这么一个女儿。爹，您说的是您的死对头王绿人的女儿吗？你说什么？楚楚，你可别乱说。按原书的剧情，他们迟早会知道的。这又大又色的瓜，我必须爆。爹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莲衣妹妹她的亲爹就是你的死对头王绿人。哎呦爹，您疼了这么多年的女儿，原来是帮仇人养的呀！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哎呀，老爷，他疯了呀！他胡说的呀！哎呀，你敢不敢滴血认亲？娘，你快答应他，我不是死同生的，对不对？好啊，你看我打死你这个贱人！哎，且慢，爹，您今天上火怎么就动手了呢？你平时上火的时候不都出去冷静冷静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唉，阮香阁的那位花魁到底多能降火呀？好你个混账东西！我说你为什么隔三差五的找我茬？原来你是要借口出去风流快活呀！要证据的话，我可以把账房先生叫出来清点一下，看看爹你到底用了多少公款去追星。哎呀，你把给外面女人花的钱，还有买的东西，都拿回来给我呀！那是我的呀！啊，够了！我连我自己的女儿都不是我的，你还敢跟我叫嚣？住手！你们不要打了！林楚，你究竟想要干什么？终于有人问我了。二位，要是不想我把这些江湖秘闻传出去，让你们二位的名声大噪的话，就乖乖的给我签了这封议决书，把我的青羽宗还给我，然后你们净身出户。青羽宗本就是原主的一番心血，只可惜被这群吸血鬼霸占，弄得乌烟瘴气。走吧，走，快走！这块牌匾看着就觉得晦气。从今日起，我林楚楚
自立帮派不锈帮，本帮宗旨：关门过日子，开门不惹事。当然，谁要是敢惹我，那另当别论。楚楚，几日不见，你可安好？我听闻你自立门户，特来看我。只是这个腐朽帮看起来似乎颇为平静。陈少主，你有话直说，少拐弯抹角。楚楚，我知道你是一时义气，你要知道，这江湖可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你说你一个女孩子家的，无依无靠，这何以支撑门户呢？只要你低头认错呀，向我低个头，我保证，我天机阁少主夫人的位置还是可以为你保留的。陈少主，你还真是重情重义呀！我也是，不忍心见你蹉跎嘛。好吧，等我招聘大会之后，我会考虑的。麻烦你让一让，你挡我家大门口了。招聘大会？楚楚啊，我进来的时候门口可是一个人都没有啊。林帮主出来了，快看，是武林第一美女兼高手，果然名不虚传。各位，感谢捧场。今日我腐朽帮招聘，传单上写的清清楚楚，1年之内保证晋升，工作朝九晚五，每逢双休日休息，任务提成丰厚。这待遇比那些大门派当牛做马的强多了。跟着林帮主干，跟着林帮主干，跟着林帮主干。果然有真正的牛马懂牛马的需求。我的排号不是第1名吗？啊，这个人是谁呀？你是啊，能不能过？不能过，下一位。排队面试的话，请到后面取号填表。谢谢你哦。林帮主开业大吉，区区薄礼，聊表心意。什么薄礼？要不是我拦着，教主巴不得把家搬空。前脚刚气走一个伪君子，后脚真就来了个真土豪。殷教主，您这贺礼是不是太大了？无功不受禄啊！敌人的敌人便是朋友，林帮主与我结盟，共抗天机阁，如何？不干不干！殷教主，我建立这腐朽帮的宗旨就是关门过日子，开门不惹事，主打的就是过得逍遥自在，远离纷争，打打杀杀的事情多累呀，不符合我帮的核心理念。既然如此，换个方式，这些礼物就当做是定金，也是酬劳。我想请林帮主暗中帮我调查天机阁当年与玄剑宗往来的蛛丝马迹，若能查到，这些便是酬劳；若查不到，便当作是贺礼，不必归还。查不到还白拿，这哪是魔教头子，这是散财童子啊！我这摆烂享乐计划正需要这笔启动资金。殷教主，既然你如此有诚意，我若再推辞，就显得不近人情了。罢了，就当接了一个江湖调查委托，这活儿我接了。耶！啊？好耶呀！哪来的口音？我记得他刚刚是不是笑了？既已结盟林帮主，日后若有任何难处，便可随时召唤。不对，是开口。真的？什么都可以吗？是啊。那我拜托你的第一件事情，就是带我去吃好吃的吧。我再也受不了那个御厨做的菜了，每天不是水煮青菜，就是清蒸豆腐，
我舌头都麻了。我想要吃香的和辣的。殷教主，我知道你最神通广大了，你肯定知道有很多好吃的地方。林帮主，平时也是这样对待别人吗？是不是跟平时的林楚楚差太多了？不妥吗？对我没事，但是对别人也是这样的话，确实还是不能跟原主差太多。现在就去。讨厌，这是吃饭还是拜堂啊？难不成是这个年代的网红打卡餐厅吗？殷煞这什么品味？看着挺高冷，怎么还是闷骚型？我去方便一下。好，说不定这儿的厕所比这个包间更阳间一点。好。说，谁派你来的？是小的布置的排场不到位吗？您可是第一次带姑娘来咱们千味楼，况且是林帮主那样的人物，我是想着让林帮主感受到您的用心啊。有点太过用心了，立刻撤掉所有。一会儿还有个画师呢，二位不留个合照纪念吗？不需要。这可是我自掏腰包高薪聘请来的。我可以花更高的价格帮你画成杯子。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说不定魔教教主私下就是个美食家兼海王。上节目了还是限制级的？这雅间不错啊，小娘子，这间房我们哥俩看上了。就你一个人占这么大的地方，多浪费呀！识相的，赶快给我滚出去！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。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谁？你管我是谁？咦，蠢到家了！呀！你们是谁？现在想知道了？你们不配知道。我们想知道。她是拂袖帮帮主林楚，竟然是武林第一侠女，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那就下辈子长点眼睛。等等，你们要是诚心诚意的道歉的话，肉偿也不是不可以。什么？狂刃掌门许久不见，风采更胜往昔呀！这不愧是被称之为武林之王的人。沈少主，稀客，你的胳膊怎么回事？听说是被自己未婚妻给揍了，看来林楚姑娘是个角色。让狂刃掌门见笑，在下此来，并非为了自身，而是听闻贵派的识破镇山二位护法，昨日在千味楼被林楚当众击败，这并且识破镇山，被打了，他们人呢？林楚仗着自己武功高强，不但打伤二位护法，还把他们扣留在拂袖帮，并扬言霸刀门不亲自上门要人，便不肯放人。江湖上都已经传开了，他们说霸刀门怕了一介女流之辈。胡说！我霸刀门会怕他一介女子？弟子们，好家伙，随老子去踏平那老臣的拂袖帮，救回石破和镇山。是。霸刀门堂堂左右护法，竟被你拿作当苦力！林楚，快点现身！谁呀？大早上敲人家门，有没有公德心？你就是林楚，速速放人，跪下磕头认错，否则老子今天血洗了你拂袖帮！等等，猛男兄，你是霸刀门的掌门，那你的刀呢？该不会是没有带吧？老子这双铁掌就是最强的刀，开金裂石，
不在话下。看招！竟然是手刀！嘿，放开我！人家听你解释还不行吗？早这样不就好了吗？浪费我时间。这是我帮林帮主新装修的卧室。以前我只能跟着兄弟们搞破坏拆家，没想到自己还能建个家，而且还能收钱。你看这余音绕梁的柱子，也是我装的。林帮主说了，他可以在别墅里面唱歌。掌门您看，这就是我刚刚收拾的庭院，还有那水池，才1天功夫就种了这个树，这可比我们曾经在街上收1个月，不是6大1个月赚的钱还要多。以前镇山和识破所到之处都是满目疮痍，被街坊们称为破坏大王。街坊们以前见到他们都绕道走，如今林帮主是我鲁莽了，你是个有本事的人，既然他们愿意跟着你干，我允许他们加入拂袖帮。不，皇任掌门，你误会了，我从来就没邀请过他们加入我的拂袖帮。啊？可是他们明明在给你干活，还穿的是你这儿的衣服。我是为了自己想看肌肉才让他们穿的，我才不要收编，基本工资5险1金。他们属于我拂袖帮的拿来吧物流、外聘人员，属于短期劳务派遣、劳动关系。他们的身份归属呢，还是在你们霸刀门，我负责花钱，他们凭实力和本事赚钱，这就叫做合作关系，懂了吗？他的意思是，他既抢不走我的左右护法，还给我们活干，还让我们赚钱，他是女神降临。霸刀门明明实力不凡，为什么偏名声不太好？每年差不多这个时候，各派都会收到问鼎天下的请柬，唯独我们霸刀门永远被排除在外。江湖中人见到我们，不是绕道走，就是面露鄙夷。既然如此，掌门有想过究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只会打砸抢。帮街溜子肯定会不受人尊重的，而且霸刀门的弟子个个身强体壮，实力非凡，这是上天赐予的财富，而你们偏偏用这些天赋拿去偷抢，取人财物。请看，拿来吧物流，利用弟子们的脚力和耐力去承接江湖运输，比如商队护送，别人10日，你们5日；比如送快递，别人3天，你们1天就到了。我懂，就是抢到的东西再送到另外一个地方去。可以这么说吧。再看，拆了吗物业，把你们拆掉的东西都给建回来，就像你们毁去的名声赢回来。林帮主，你是个鬼才啊！这个世界怎么会有你这样力量与智慧并存的完美女子？我要追你一辈子，一辈子！打住！你说的是要追随我一辈子是吧？我知道你现在很崇拜我。我要追你，我喜欢你。上次说你喜欢吃的桃子，你喜欢吃桃子，我以后天天给你买。霸道总裁爱上我？不用，你以后把拿来吧物流，拆了吗物业，利润分红给我就行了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合作伙伴突然变迷店，还疑似引发了甲方的不满。我这摆烂之路怎么越来越复杂了？
瞧瞧人家霸刀门的小伙子，多精神，多踏实。这领队的就是狂人掌门吧？真的好有男人味儿啊！霸刀门转型成功，门下弟子竟成婚恋市场新宠，尤其是那狂人掌门。谢谢妹子。据说收到的绢帕香囊都能开铺子了。挺好的，合作伙伴走上正轨，社会评价 up， 躺着就能日进斗金，这简直就是最好的摆烂，最理想的合作方式。林帮主，哼，狂人掌门真是今非昔比啊！看来拿来把物流送的不只是货，还有狂人掌门的心意。受到那么多姑娘的青睐，想必是夜夜笙歌，应接不暇吧？何不趁早挑个贤惠女子，成就良缘，也免得扰人心境啊！殷教主休得胡言，那女子如何，与我何干？狂认此生，只认林楚楚一人。我心里自始至终只有林帮主一个女子，我这辈子只爱她一个。和武林顶流炒 CP 有热度，生意是不是会更好？哼，你以为身为武林之狼就能说出如此虎狼之词吗？武林之狼，他难道就是铁狼面具的神秘人？难道他喜欢小狼狗类型？这样的舔狗应该不会戴面具装神秘吧？哼，好一个林楚楚，好一个拂袖帮，落魄将收服霸刀，他究竟想做什么？借这股力量，是想让我天机阁宣战吗？清规哥哥，你别动气，小心伤势啊！姐姐她这么做，或许只是一时糊涂，想要用极端的方式引起你的注意罢了。她心里竟然还是放不下你的。想引起我的注意，那就是用这种让天机阁沦为笑柄的方式吗？只要你追回姐姐，那她的成果不就都还是你的？言之有理。若他还是想让我卑躬屈膝的求他，那他还不配。那过2天的赏花大会不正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吗？到时候你携我一同盛装出席，让他好好看看，失去你啊，是他多大的一个损失。以他倔强的性格，说不定一受刺激就主动回来。涟漪，还是你容我，就依你所言，我要让他看看谁才是他唯一的归宿。哼！殷教主，你在干什么？啊？我看林帮主这庭院甚是气派，想照搬。对了，过几天的赏花大会可有安排？赏花大会，据说有御厨后代亲自操刀，全天下最豪华、最精致的点心，这种盛会怎么能错过呢？去，必须去！我是问你与谁同去？对哦，赏花大会必须结伴同行才行。当然是和殷教主一起去啦。难道你就不考虑一下狂刃吗？哦，他没时间。没时间就好。啊，等等，你先问旁人了？没有啊，他今天早上来找我说这段时间他很忙，没时间陪我了，然后搬了一整棵桃花树给我。啊？真丑。还行啊。如果狂刃有空呢？我记得原著里他酒量很烂，每次喝完就打醉拳。殷教主，无人可以代替。哼，这桃花可真美啊，开得比往年都茂盛。今年的赏花大会定会盛况空前。只可惜狂刃兄啊，没有闲暇时间。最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拿来把物流接了一个超级大单，订单爆满，他们整个门派那天都没有时间，不然的话还能让他扛点心盒子啥的。他没时间。啊？听说最近他的物流很多。那就可惜了。不过也没关系，有殷教主你在更稳妥。
这种盛大的宴会，我得好好打扮一番才行。看来得给自己挑一身衣服才行。指定8达门物流，轻松的加急货物，再加30箱，报酬翻30倍，赏花大会当天送。收到。清规哥哥就是这家云锦阁，近日啊，在京中闺女圈中疯传。听说他们家的绣娘都是从江南重金聘请过来的，京中但凡是稍微有点身份的小姐啊，都以穿上云锦阁的衣裳为荣呢。倒是有几分格调。你若是喜欢，今日便随意挑选。天哪，清规哥哥，你快看，这件衣服的做工太美了，简直是为涟漪量身打造的。巧了，掌柜的，这条裙子不要。沈少主，买东西也要讲个先来后到吧？楚楚，不是我说你，如今你自立门户，想必处处精打细算。这条华服实在和你不相配，我出双倍价。这条裙子帮我包起来。姐姐，清规哥哥也是为你好，你呢，平常大大咧咧的，怎么配得上这件华服呢？何必为了争一口气为难自己？啊？你们就认定我买不起吗？怎么会？你呀，还是更适合劲装。那我偏要买。我出双倍价钱，把这条裙子给我包起来。清规哥哥，看来这个店小二是个懂事的人，知道这件衣服该卖给谁。看来这个店家比某些人更是明白人。东家，您看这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当然狗男女拌饭，怎么会这么办？沈少主看来是想价高者得，那我们便开始吧。你确定还要跟吗？800两，1000两，3000两，清规哥哥，5000两，10000两。林楚，你能拿得出那么多钱？我堂堂福秀帮，怎么可能拿不出10000两？唉，倒是涟漪妹妹，你的清规哥哥10000两都舍不得给你花。唉，15000两。行了，记账吧。好的，老板。什么？天机阁沈少主购月华裙1件，计15000两。沈少主，您是现银还是票号？林楚楚，你这什么意思？你敢耍我？沈少主，买东西付钱天经地义，我耍你什么了你？你明明……哦，我忘记告诉二位了，这家云锦阁不才也是我福秀帮的名下财产。刚刚我抬价是想测试一下沈少主对涟漪妹妹的真心值多少。现在看来15000两，沈少主你还真是重情重义啊！唉，到现在我只能拿着沈少主你给我的钱到别处买衣服喽。林楚楚，你别太得意。林珊呢？他若真心待你，怎会让你一个人在此挑选衣服？看来在他的心里，你也不差。谁说他是一个人？一条裙子而已，何必与他争？林帮主的裙子，我早另有准备。快打开看看，看看这是不是你喜欢的款式？这是……不知林帮主是否赏脸试穿一下？果然，唯有此衣，才配得上我的天下第一女侠。该说是我，但亚没听见吧？对哦，天下第一女侠同款，这是个绝佳的好广告。记住这套衣服，记住这个名字：金乌雨衣，林楚楚同款。立马去找绣娘研发出来，推出平价款和高端定制款，我们店又要火喽！楚楚，你等着，赏花大会上我定要你身败名裂，成为全江湖的笑柄。天哪，这是林楚楚，也太美了吧！她身边是殷教主，他们看起来多配呀！这身衣服从未见过如此华美的衣料。按照赏花大会的惯例，每位男伴需赠予女伴一件手信。
好漂亮啊！谢谢，都记不清上一次收礼物是什么时候了。我帮你带上。我盼望心事你了解，天怎放你在哪一边？多看了我这一眼，这是你自己雕的吗？这家伙认真起来还挺……林姑娘，您这身衣服太美了，哪个铺子做的？林帮主，我是苹果派的，久仰大名。林帮主，您的拂袖帮还招人吗？您看我怎么样？姐姐今天还真是光彩照人啊。不过衣裳再怎么漂亮有什么用，也比不过心上人的心意啊。这呀是清规哥哥特意给我买的贴身香囊，里面呢放了能够安神的奇草，独一无二，只此一份。清规哥哥是不是很贴心啊？他说希望我时时佩戴，就如同他在我身旁一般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看过原著，那会儿还挺感动的。直到那个东西我在地摊上见过，10文钱3个。沈少主的眼光还真是独特。姐姐，你为何要如此咄咄逼人啊？这是清规哥哥给我送的雪顶寒翠，我这就给你泡茶。姐姐，请用茶。那我们就看看清规哥哥的爱到底在谁身上。什么情况？什么事儿啊？什么事儿啊？姐姐，我知道你身上有气，可这在大庭广众之下，你又为何如此啊？林楚，你太过分了！连夜好心给你奉茶，你却如此恶毒。看，你就是被妒火冲昏了头脑。相比于热茶，你更需要一盆冷水来降降火。没想到林姑娘竟然如此善妒海浪，众目睽睽之下伤人，这……没想到呀，我们班丑小鸭竟然喜欢我们班班草嘉豪，竟然还想着表白。就是不知道嘉豪收到这封信会不会感到恶心。把信还给我，我不会送出去的。不用你送，我已经给嘉豪传达了。你知道他说什么吗？他说你整天灰头土脸的，也不照照镜子。我呢是想帮你的，帮你清洗清洗，说不定呀就从丑小鸭变成白天鹅了。每次都是这样，明明什么都没做错，却一个站在身边的人都没有。伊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竟敢如此放肆！没别的意思，方才见沈少主如此上火，想必是心火旺盛。本教主只是帮你物理降温，顺便消消气。至于苏姑娘，刚才不是喊着好烫吗？阴谋救人心切，想着这透心凉的池水正好解烫，手段是直接的些，莫怪。哦，还有这杯茶，不愧是沈少主，专门为苏姑娘准备的雪顶寒翠。这泼洒的方向全都集中在林帮主的身前，与苏姑娘跌倒的方向却是相反，仿佛是生了眼睛，烫谁都行，就是烫不到最该被烫的，离这茶最近的奉茶之人自己。对呀，要是真被推，茶该往同一个方向泼，人怎么往反方向倒？自己裙子弄湿一点就喊被烫，明明女侠的手红成那样了都。原来是自导自演，真够下作的。苏涟漪，让姐姐好好帮你擦拭一下。看，这才是我推的，角度、力道、落点都要讲究。妹妹，你刚才那一下太假了，姐姐免费的给你上一课，不用谢。你，我们走。嘿，好。楚楚，殷莎，我要你们为今日之事付出100倍代价！
林楚的转变，皆因阴煞，此人不除，终是心腹大患。这个是尸狂散，你偷偷加入到阴煞的菜饮，让他服下。尸狂散服用后，不出3炷香，便会迷人心智，使其变成野兽那般疯狂杀戮。会场人多，恐怕会波及众多无辜。岂不正好？等他发狂之时，我再将他解决掉。死伤越多，我功劳越大。到时候，既解决了这个眼中钉，还可以让楚楚重新回到我身边，还获得了功名。你要是再犹豫再三，或是多管闲事，下个月发配到千古教的银两可就有变数。不许偷看啊！你把我绑成这样，我怎么偷看呀？这原主是怎么学武功的？连衣服带子都系不上。麻烦你帮我系一下衣带子。冒犯了。这样可以吗？赏花大会真的很消食，我有点饿了，先去厨房看看。被帅哥贴脸开大，原来是这种感觉啊！怪不得霸总标配傻白甜，脑子直接宕机了。谁？千古教教主。对哦，原著中赏花大会上确实死了个帮主，后来天机阁彻查出下毒者是千古教教主曲忘忧，然后他被处死，自此陨落了2个帮派。哼，我知道你的位置。完了完了，处事未阶身先死。不对啊，我不是可以把他打飞吗？今日之事，若你当作从未看见，便可安然离去。可若你要多管闲事，生死难料。好的。吓死我了！这江湖果然是高危职业，果真名不虚传。不对，我怕他干什么？他反正会被人下毒，迟早会处死的。至于下毒之人是谁吧，对不起，人各自有天命。要是能逆天改命，我早就改了。这餐食的规格和标志是给阴煞的，剧情怎么变了？目标怎么从那个龙套帮主变成大反派阴煞了？关我什么事？我本来就准备摆烂等死的。我要是插手改变重要剧情，会被作者当成 bug 处理掉的，岂不是死得更快？可是冒犯了。不行，林楚楚，你在想些什么？他可是魔教头子，危险分子。殷教主的酒菜可备好了，大会里边催着上菜的。啊，林帮主，您怎么在这儿？对哦，我怎么在这儿？这个是给殷掌门的吧？我给他送去。刚刚我欠他一个人情。正殿在那边。我去上个洗手间。
就带着这个去。这什么情况？阴煞哥哥，张嘴！谁不知道他是魔教教主阴煞，冷漠无情，不近女色。这林楚楚怕不是疯了，敢这样戏弄他？慢点吃嘛，求你！我没看清楚。这林帮主果然手段非凡。笑，趁现在进行笑，一会儿阴煞突发疯魔，看你还能笑出来。阴掌门这射箭的方向不像是射箭吧？难道阴掌门技术不好？他为什么没发狂？曲教主，对不住啊，我把你和阴教主的羹汤弄反了。诸位，今日我身体不适，就不扫大家赏花的雅兴了，先行告辞。是千古教的教主吧？传闻是个貌美的翩翩公子，行事低调，挺神秘的。只知道他博学多识，对于药和毒的研究，在武林无人能敌。曲教主，欢迎光临寒舍，以这种方式见面，见谅了。说，为何对本教主下毒？我影渊阁与千古教从未有过恩怨。喂，别装哑巴呀！指使你的是沈清规吧？说。我的天哪，男生女校，好清冷的一张脸，我吃这种盐？要杀便杀，我若吐露半个字，我千古教上下皆难存续。你二位虽与我无冤无仇，但你们和千古教的百千弟子间权衡，只能怪你们惹了不该惹的人。你人还怪善良的，之前在后厨还给我留了一条生路，然后现在又这么关心千古教的弟子。他刚可是还想取我性命的。我劝你们最好两炷香前放了我，我若毒发，我们3个人都要同归于尽。曲教主，你说的是那个尸狂散？不好意思，我骗了你，我根本没有下那个药。什么？你换成什么了？我给你下的药叫做诚实口服液，如果你说谎，就会吐血而身亡。毕竟，真诚才是必杀技。不可能，林帮主，你编造如此荒谬之言，未免太小看我千古教了吧？我对草药了如指掌，对毒物更是深谙其道，少拿这种把戏糊弄我。
人说谎的时候会心跳加速，呼吸急促紊乱。心跳加速会导致你的血压升高，血压一升高就会导致温度升高，这样你体内的药毒性就会发作。他刚说的说谎特性确实不假，但书中并无记载，是我无意间发现总结的。但我却没有试过将二者结合作为毒药。哦，你不相信？那我们做个测试吧。曲教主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十分的俊美，超级帅气，又是个翩翩公子，在武林颜值数一数二？没有。哼，不可能，天下还有如此荒谬之徒。现在信了吧？这叫诚实口服液，专治各种嘴硬。看来你也相信自己长得很帅吧？不过觉得自己帅的人一般都会变丑哦。林帮主，不要再调戏腐乳了。曲教主，幕后指使你的人是谁？再说假话的话，可是会吐血而亡的。是沈清贵，他以千古教存亡相系，我别无选择。我千古教乃是天下毒师心驰神往的圣地，我们不屑权谋，只潜心钻研毒术药理，以为如此便可超脱世外。殊不知闭门造车，终究与世道脱节。待到库房空虚，难以为继之时，天机谷便趁虚而入。他表面与我们结盟，实则以钱财要挟我们，为其做些阴损之事。我为了保全师门，只能卑躬屈膝，沦为他人棋子。哦，我懂了，你是专门搞尖端科研，又缺乏资金，又不懂得市场运营，又被不良投资人给卡脖子的，被拉去打黑工的科技大佬。我善良又聪明又责任心，还长这么帅，简直是理想型合伙人啊！孱弱的现代人最需要的是什么？保健品。以后美容养颜丸、强身健体球，岂不是要多少有多少？伊莎，我觉得曲教主是一个很不错的合伙人选择。他刚还想取我性命，礼尚往来，我也取他性命。曲教主，看来千古教很是兴旺。沈少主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。这些不过是养家糊口的小生意罢了。坐。明人不说暗话，上次赏花大会之事，你虽未尽全功，自此之后你便再无音讯。如今还需要我亲自上门才能见你。何事劳烦沈少主？我需要你再次出手。上次的事情我可以既往不咎，但阴煞这个……如今再劳烦少主离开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千古教与天机阁的所有约定，从今往后全部作废。我教不会再为任何人行阴私之事。曲教主，你怕不是忘了？是谁在你门派濒临溃散之时施以援手？没有天机阁，何来你今日的安宁？正是因为记得，才更需划清界限。至于安宁，林姑娘为我点拨，她将古方改良，用作于养生美颜之物。如今销路已开，所得利润足以供给全教，甚至重振门楣。我教不需仰仗他人鼻息。你以为你攀上了他，你就能够高枕无忧了吗？林楚楚现在自身难保，他身边那个魔头更是众矢之的，与我为敌，绝非明智之举。是否明智，我自有判断。这盒玉露凝香丸，就是我要送给林姑娘的谢礼。还有一言，方沈校主知悉，我对林姑娘心怀倾慕。若你再设计伤害她，我曲王佑与千古教绝不会坐视不理。好的很。
你会后悔今日所。我自然不会后悔。不过青木一事，还请沈教主替我保。我想这样的事，应该有朝一日，我亲口对楚姑娘说。哼。千龟哥哥可在千古教中受气？莲漪听说，许教主如今和姐姐走得最近，一个两个都被那女的迷了心窍。若我们想知道姐姐的近况，殷煞、许忘忧和姐姐究竟在干什么，不如让莲漪回到姐姐身边。姐姐最是重念感情，只要我诚心悔改，说不定她一时心软，便会让我留在拂袖帮。到时候他们的一举一动就都在你的掌握之中。这是凝神散，源于古方迷魂散改良而来，药性温和。我观你眼下常有倦色，可是夜里也难寐。知音啊，我以前随叫随到习惯了，就像个警犬似的。这好东西我收了。哦，还有这个，此乃醒神丸，源于尸狂散的提取思路，但去除了其中的有害物质。你说午后易困，精神不济，此物可解。许教主简直就是打工人，江湖人的救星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，它叫涤尘液，前身是石骨水。我觉得你时常精力充沛，不拘小节，容易弄脏衣衫环境。此液清洁力极强，且略有清香。被你看穿了，我确实有点费衣服。对了，你能不能帮我看看这个？看他能不能把含笑半步癫改成让人心情舒缓的方子。毕竟有的人他总是板着脸，我怕他憋出内伤。我尽力而为。帮主，门外有人求见。你们先交流交流，看看产品有什么要修改的地方。我反正觉得都挺实用的，我去看看是谁大驾光临。当然实用，这些都是为林帮主量身定制。我只不过是在亲近的人身边寻找楚姑娘所说的客户需求罢了。离他远点。殷教主何出此言？我和楚姑娘志趣相投，一同钻研药学，日后便可以造福江湖，有何不可？巧言令色，这些都是你想讨他欢心的伎俩。是又如何？我关心他，便观察他所需，尽我之所能，不像某些人喜欢一个人却不敢宣之于口，只能做个驱逐旁，暗自吃味的胆小鬼。找死！不妨告诉你，我对楚姑娘的倾慕，光明正道，假以时日，谁能赢得她的心，尚未可知。姐姐，莲漪知道错了，求姐姐原谅。姐姐，莲漪真的知道错了。以前是莲漪被嫉妒蒙了心，才跟着沈清贵算计姐姐的。如今已经看清楚沈清贵的真面目，求姐姐给莲漪改过自新的机会。别信，此女子心术不正。我知道，放她进来才能看清楚沈清贵到底想玩什么花样。经典无间道剧情，骨肉几家卧底标配。沈清贵，你也就这点招数了。妹妹快起来，地上凉。以前的事情，姐姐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。那姐姐是原谅莲漪了，果然还是那个心软的蠢女人。都是一家人，说什么原不原谅的？既然妹妹想要重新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，那姐姐就给你这个机会。毕竟我这拂袖帮家大业大的，这江湖时常有不测风云，万一有一天我有那么个三长两短，总要找一个继承人的。要是你想跟着我，
自然是最好的。那姐姐的意思是不是？就是这个意思。不过一蹴而就不行的，我们要做，就从基层做起。华人哥哥，华人哥哥，这些货实在是太重了，莲姨从小体弱，实在是背不动。华人哥哥这么身强体壮，我知道了。那您是不是？你得用肩膀扛，你看你的肩膀。油光水滑的，都没有起茧，那肩膀自然没锻炼到位，当然不会像我的这么壮。好厉害啊！不，莲姨不是这个意思，莲姨的意思是说，我可不可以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再工作？楚姑娘说你是她的义妹，让我照顾你，我才义不容辞的把你招进来，还拿来把物流最重的单子都分配给你。让你能得到最好的锻炼，结果你竟如此弱不禁风，不及楚姑娘的万分之一，着实让人失望。果然天下像楚姑娘这样强大又聪慧美丽的女子不可多得。给你结半天工钱，去找楚姑娘吧。我不知道弱女子如何才能变强，看看楚姑娘有没有办法锻炼你。我辜负了楚姑娘的期待。不是我，我。哇，哎，这瓶子好别致啊，散发出来的香气，我家娘子肯定喜欢。哎，这款熏香有什么特别的功效吗？这款迷迭，不好意思，稍等一下。这是我新买的衣服。对不起，你有没有搞错？我不买了。我光顾你家店这么久，就没见过你这么笨手笨脚的。哼！连最新的高定系列都不清楚，不愧是空降。空降就算了，还找来那么土的，给我们店面掉价。笨手笨脚，整天帮倒忙。哎，听说曲店长今天要来巡店，怎么还没来？好期待呀！是啊，我曾一睹曲教主的容颜，真的是男女通杀。昨天晚上忘忧哥哥还说这款安神香要多备点货呢。吹牛吧你！你认识曲教主？我可是林楚的义妹，将来是要继承福秀帮帮主才来基层锻炼的。姐姐可是跟曲教主说了，要多照顾我。我当然认识忘忧哥哥，不跟你们讲是怕你们不自在罢了。莲姨，之前是我们有眼无珠，您见到曲教主或林帮主，务必帮我们美言几句。你要是和曲教主如此相熟，怎么可能连产品最基本的设计理念都不清不楚？我当然有问过忘忧哥哥，只是他支支吾吾的不肯说。只是说这款香水和我很搭罢了，所以我才边工作边学习。谁知道你们这样为难我？曲教主该不会倾慕涟漪，才不方便宣之于口吧？若不是爱慕，怎么会让这么没能力的人在如此中心的店面工作？或许苏天一没有撒谎。没有刁难，我们也是为了曲教主的生意着想。忘忧哥哥，涟漪姑娘确实令人印象深刻。要形容涟漪姑娘身上的味道，我想应该是眼泪般苦涩的广藿香，甜言蜜语那般蛊惑人的甜腻的天芥菜香，再加上许多酸味的杜松子香作为主调。忘忧哥哥，这是为我量身定制的一款香吗？我想这款香一定会大卖的，姐姐也一定会不喜欢的。这些香味混在一起会非常刺鼻难闻，本店当然不可能售卖。况且我只会为楚姑娘这样聪慧博学、
却又俏皮的女子量身定制。她身上应是清甜的晚香玉，温暖细腻的白麝香，再加上沉静的雪松木，这正是本店的招牌香——夏夜之梦。我与苏姑娘仅一面之缘，日后若有人再借我之名行骗，可直接告诉我。真不要脸！殷掌门日日都来，每次带的点心都不重样，很快帮主就要把京城的甜点都吃了个遍了。不可能，这几天这些点心都是殷掌门换着花样亲手做的。看不出来啊，对着其他人都冷若冰山，竟对帮主尤其宠爱。我磕了。我也是，看到帮主头上那个玉簪了吗？每晚都会放在枕头边。快走快走，还有活要干呢。林楚，凭什么所有人都围着你转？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的情谊究竟有多深。殷煞这几天都没有出现，害得我在摆烂的日子里都没有美男陪伴。啊，苏涟漪，殷教主你来了。那日你送我这簪子，说白玉兰最衬我。殷教主，你是更喜欢姐姐还是我呀？你觉得呢？怎么感觉心里闷闷的呢？看来他是信了。演得不错，接下来按计划行事。清规哥哥，你还没有回答我刚才的问题呢。当然是。林楚楚，我要你亲眼看着你的爱被我碾碎。楚楚，林帮主，殷教主是在找姐姐吗？姐姐半个时辰前跟我说想吃东街的馄饨，殷氏亲自去买宵夜了。哦，那我去找她。哎，殷教主，姐姐说若是您来找她，务必请您在房中稍等片刻，她有要事相告。关于曲教主，教主请稍内入座，莲漪去给您沏茶。教主，请用茶。放下。那涟漪退下了。宁楚，现在我就让你感受一下心爱之人被人抢走的感觉。多加辣椒，多加醋，完美。殷教主，苏涟漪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教主何必拒人于千里之外呢？姐姐能给你的，我能给你更好。你看这香可好闻？姐姐，你听我解释，是教主他忽然拉着我。楚楚，不是你想的这样，是他自己。苏涟漪，你身上那件红纱裙是在霓裳阁买的吧？清仓尾货3折买的。还有，你身上那个白玉兰簪子，我身上这只是殷煞送给我的，你那只不知道，反正很丑。哇，这情蛊是过期了吧？味道这么臭啊！
对了，我忘记告诉你一件事，这位殷店主啊，他是一个资深的鼻炎患者，嗅觉敏感度几乎为0，就算你在他旁边煮螺蛳粉，他都闻不出来的。还有，后院那个阴煞是沈清规办的吧？什么？我本来想把那个冒牌货揪出来揍一顿的，可是你们俩演得太尬了，我实在不想在那儿脚趾头抠出池塘，所以我就走了。苏莲依，你长得漂亮，又有点小聪明，明明可以靠自己过得很好，可偏偏你要把这些聪明和算计用在抢别人的东西身上，抢功劳、抢关注、抢男人，靠抢别人的东西来获得自己的关注，你不觉得累吗？苏莲依，你这一辈子就活在捡拾别人的生活里。苏莲依，我曾以为你很可怜，现在我觉得你可悲。你懂什么？武功、地位、别人的关注你都有了，你倒可以在这说风凉话。我拥有的不是抢来的，况且我曾经也一无所有过，但是我也没有去抢别人的东西。我福秀帮不留心思不正之人。苏莲依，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我就不将你送官了。来人，这送苏姑娘出去。从今以后，苏姑娘与我福秀帮再无瓜葛。若从今以后她再擅闯，按江湖规矩处置。是，帮主。好了，好戏看完了，这馄饨都凉了，你还吃吗？什么都知道了。对啊，雕虫小技，我对你的眼光还是有信任基础的。你刚是不是有说叫苏莲依不要再抢你的东西？对啊，我的合作伙伴就是我最重要的资产，人力资源管理。怎么了？是吗？有多重要？是很重要，就像每天都等着你明天来找我的那种重要。我都说了，你是我的人。怎么了，殷教主？你有意见？没有。你身上这疤，旧伤。这道疤，江湖打打杀杀，有几道疤痕，有何出奇？这么早？今日要去东市看铺面，早些出门，人少。殷教主最近系带子的手艺啊，越来越好了。那你以后就只让我给你系。管他呢。废物，都是废物！慌什么？父亲，问鼎天下大会在即，林楚楚那女人非但逃脱了，聚拢了霸刀门、千古教，还有阴煞那魔头，孩儿恐怕在问鼎天下大会中获胜，恐有变数。当年他父亲殷啸天，武功声望不也如日中天？最终如何？父亲，那你是说？此丹名为无，当年殷啸天便是在问鼎天下前夕被我骗到服下此丹，服下后心智会逐渐被侵蚀，以吸食同道人的功力而达到功力暴涨，最终狂性大发，六亲不认，屠戮同道。从此玄剑宗成了魔教，
殷啸天成了魔头，被天下共诛。父亲，那您的意思是，谁要是挡你的路，你便让谁服下此丹。当年我能用它除去殷啸天，今日便能用它扫清所有障碍。孩儿明白，父亲放心，多谢父亲指点。林楚楚，这可都是你逼我的，休怪我无情了。气死老子了！外面的人都在传，说我们拿来把物流，偷剑漏剑，拆了某物业，明目张胆入室偷窃。我千古教也未能信服。市面上流传有些小姐用了我们的产品烂脸，说我们偷工减料，以次充好，以引发大规模退货。这脏水泼的也太没有技术含量了。这天机阁是什么古代版的营销号吧？什么话都干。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名声，如今弟子们出门又被指指点点了，说我们是狗改不了吃屎，街溜子变不了龙凤。哼！不好了，帮主，外面来了大量百姓，堵在门口，说我们拂须帮是祸害，逼霸道门和千古教敢龌龊勾当，为您敛财。哼，定是天机阁的人在带头煽动。要我说，直接把带头造谣的揪出来砍了，看谁还敢乱嚼舌根。不可，这样做只会让人觉得我们暴力压人。那由我千古教出马，放出些天机阁之前的黑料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不妥，天机阁势力盘根错节，而且他们掌控江湖纪要，这些声音很快就会被洗白的。再说，如果你去做的话，会让千古教也深陷泥潭。沈清辉此举就是要逼我现身，所以我必须去。不，那和让你送死有什么区别？林楚，我不会让你一个人去的。如今这个局面都是因为和我合作造成的，区区一个沈清辉我能处理。如今的我可是武林第一女侠，相信我一定会处理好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在天机阁外，随时接应。沈清辉，你叫我来此，究竟又要耍什么花样？哼，不要紧，我只是想让你见几个故人。沈清辉，你……哎，你别那么激动啊！我知道他们对你不好，伤你的心，吸你的血，尤其是你这位好义妹，更是多次伤害你。至于你的父母，重男轻女，把你当作摇钱树。这按理说，你该恨他们入骨，巴不得他们消失，对吧？虽然你近期性情大变，但是你的骨子里还是那个侠女林楚。见死不救，你不会这样。乖乖服下我给你的小礼物，否则我立刻让他们人头落地。哎呀，我倒是觉得他们活着也是你的拖累，或许死了更好。放了他们，真是个明智的选择。姐姐，救我！我知道错了，真的错了。楚，爹娘对不起你，你救救我们，救救我们！还有一个条件，停止对霸刀门和千古教的造谣，否则休想靠近我任何一步。不会很疼的。跑呀跑呀！
林楚楚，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你本该像那该死的阴老头那样遁入魔道的，可是无的力量竟然只是化了你的内力，不过已经足够了。一个没有武功的武林第一，还不如一个三流的武者。我的武功真的消失了。林楚楚啊，林楚楚，我当初是真的喜欢你啊，可是你的光芒太盛了，我永远只是活在你的阴影之下，没人逼你，都是你自己任劳任怨的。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，这句话可是你说的。天赋的代价就是被榨干价值。少主，阁主吩咐，此女无用，当立即处死。不，杀了她，太便宜她了。我要让她活着，慢慢感受到失去一切的痛苦，包括拂袖帮、你的朋友，还有殷莎，都会慢慢消失的。等到问鼎天下大会那天，会在所有人的面前挑战你，直到碾碎你最后的尊严。好好享受作为普通人最后的余生吧。没有武功，我该怎么办？楚楚，内力尽散，是化功散一类的东西。天机阁这帮杂碎，老子现在就去掀了他们的屋顶！现在楚楚回去。不要，我可以自己走。别动，先服下这个，固本培元，我会想办法。帮主，我找到了江湖失传的以毒攻毒、以外力激发内力的秘籍，来，快泡进去。这是什么10斤老姜，5斤辣椒，3桶陈醋，外加霸道门门口生长100年的5爪金龙，保你气血翻涌，内力滋生。你这是要炖了我？此法有些猛烈了吧？林姑娘，这是我用9981味药材熬制而出的桂圆牛露，还辅以了清晨的荷花露水。服下之后，再配合我的金针，便可重炼气海。这怎么一股臭酒和臭豆汁的味儿？良药苦口，此乃臭柚草和百年苦参精华调制而成，药性相辅相成，正合你内力消散、阴阳失调之症。还是曲教主靠谱。好了，帮主躺下，我来为你施针了。针灸，这个靠谱。林姑娘，感觉如何？好像没什么感觉。没感觉？那像我这样，张开手臂。曲教主对病人强制爱是趁人之危，这不符合社会主义核心发展价值观。帮主，有我在，放心，就算没武功，谁也动不了你。楚姑娘经脉未损，再给我点时间，还有机会。我想一个人静一下。已经没什么用了，我又是一个废人了。天机阁赢了，我们都得死。谁说的？你还有我。你就别安慰我了，人终有一死，我只不过是再死又死。
如果不是因为喜欢你，我根本不会这么难过。没有武功，我又变回了懦弱、贪心、软弱的林楚楚。你并不懦弱，你也不是没有能力抓住幸福，你只是遇人不淑而已。你不懂，其实真正懦弱的人是我。我曾经眼睁睁地看着最重要的人消失。楚楚，接下来我要说的话，你可能会觉得很荒唐。其实我也是传说而来的。阴寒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不早点告诉我？而且我在很早之前就认识你了。林楚楚，约的9点钟面试，你怎么才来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总是一个不喜欢不守时的人，你最好有个充分的理由。林楚楚，你的面试时间是9点，你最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没有解释，迟到就是迟到，是我自己的问题，不用任何解释。但是接下来的时间，我会尽全力争取。接下来的时间对于在座的各位来说不是浪费。你的个人简历还有你的实习经历，确实符合我们的岗位需求。除了守时这一点，回去等通知吧。又失败了！我明明已经提前1个小时出门了，下个星期就要交房租了，我真是没用。给林楚楚发录用通知。我要的行政助理，不是需要一个完美的借口，而是需要对自己负责的勇气。boss 薪水上调10个点，就安排在总台办，不加辣。沈组长，你不是去和客户吃饭了吗？我要结婚了，好羡慕！沈经理又帅又体贴，恭喜啊，楚楚！林楚楚，你的前途，我得到的爱，原来都是假的。天哪，这该怎么办？他好像快不行了。他突然就出现，我根本反应不过来呀！楚楚，楚楚，叫救护车！如果能重活一世就好了。快叫救护车！叫救护车！是我的错。所以，在现实世界，在我快死的时候，都是你抱着我。是我没用，我明明早就知道，却犹豫，却怀疑，最后眼睁睁的看着你死在我怀里。但这一次，我以后我会守护好你。殷教主大驾光临，在下有失远迎。我正与楚楚讨论大婚的细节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来了。
大婚？是的，楚楚终于想通了，愿意重新回到我的身边。3日后，我们如期举行大婚，正式结为夫妻。当日订婚那天，你不请自来，闹得好大一场。这次，我一定亲自将请帖送到隐渊阁，还请殷教主赏脸，来喝一杯喜酒。殷楚楚，看着我，他说的可是真的？是。那傅秀芳怎么了？徐王又怎么了？狂人怎么了？还有，昨天我对你说的，难道都没有意义？不锈邦，我已经交给狂刃和曲教主，他们会打理好。我原本的愿望就是摆烂过完剩下的日子，现在我的武功尽失，一个普通人还能回到天机阁当阔太太，有人庇佑，过着衣食无忧的日子，这也许是我最好的选择。不可能！是不是他逼你？是不是他威胁你？哼，殷教主，楚楚的意思你还不明白吗？他选择了我，选择了安稳，你这样死缠不休的。来人，请殷教主出去，滚开！不用理死。或许天长地久，或是憧憬般算光阴，终究我只同意改写无敌，山苍让我遇见你，或许此情绵绵，来生可再续。楚楚，你终于做了一次正确的选择。记得你答应我，举荐我为天机阁的天命候选人。3日后，你我正式大婚，咱们可就是名正言顺的夫妻了。等到问鼎天下大会那天，我自然会举荐你。虽然你武功全失，但除了你和几个跟屁虫之外，无人知晓。多亏他们保密工作做得好，你威望犹在。有我天机阁出面力保，加上你的威望，想必天机阁获得的票数一定是一马当先，无人能及。好好当你的少夫人。事成之后，你还是可以过你想过的安稳富贵的摆烂日子。哼，到时候事成之后，你的好日子也就到头了。殷教主，殷上开门！楚姑娘的婚讯，外面传的到处都是，是不是谣言？殷教主，请开门一叙，事关楚楚姑娘，我们需要知道真相。你不开门，我就……吵什么？外面都在传说帮主跟沈清规这孙子今晚成亲，这是不是谣言？殷教主，楚楚姑娘亲口承认了。我亲眼所见，亲耳所闻，是他说要回天机阁，他豪门太太。豪门？听都没听说过的小门派，凭什么娶林姑娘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而且林姑娘不是那样的人，她不会扔下我们拂袖帮，扔下我们不管。他明明……殷教主，此事是否略有隐情？楚楚姑娘是否遭人胁迫？是我亲眼所见，她站在那沈清规旁，说要富贵，要摆烂，听明白了吗？滚！别来烦我！我不信，帮主对我们有恩，对拂袖帮的兄弟们有义，他带我们靠本事吃饭，带我们走正路，他不是那种没情义的人。殷煞，是不是你对帮主做了什么对不起他的事儿，把他逼走了？殷煞，你就这么信了？你信他甘愿回到那个伤害他、利用他的沈清规身边？信他这些满是漏洞的措辞？不信又能怎样？是我亲眼看见他站在沈清规旁，说那是他最好的选择。难道去抢婚吗？对，抢亲又如何？去把事情搞清楚，而不是像个懦夫一样，在这儿借酒消愁，自怨自艾。你说谁是懦夫？你，殷煞。我本以为你是懂他、信他的人，可现在看来，是我错。若非我知道楚楚姑娘心中所想是你，眼里映出的皆是你，你以为
我会心甘情愿的退让，将他托付给你这样的人。你懂什么？我是不懂你们之间什么前尘恩仇，但是我懂林楚楚，他不是这样的人。若他是那个贪图富贵安稳的人，当初就不会悔婚自立，更不会创建拂袖帮，将我们这些人聚拢到一起。而你，殷煞，你现在这样的行为，对得起他的选择吗？如果他现在真的身临险境，真的需要人帮助，现在唯一能够接近他、帮助他、弄清楚他究竟在想什么的人，就只有你，殷煞。你们别打了！说的对，我们去抢问。真的吗？当初你要取我性命的事，一笔勾销。从未当回事，我只不过是为了楚楚姑娘着想。殷煞，你就是那个每次在烂尾结局救我，开口不说人话的铁狼？楚楚，我现在只问你一件事：那晚在门口，你喝醉之后，我说的话，你都不记得了？我喝断片了，再说一次呗。沈清规，给老子滚出来！抢我们帮主，问我们霸道门几千兄弟没有？他今天怎么这么疯？来之前，我让他喝了几口酒。各位来宾，请稍安勿躁。今日婚宴的珍馐美味，皆由在下千古教教主曲忘忧亲自调制。啊，做完你的，做你的，做你的，做你的。千古教教主下厨，是那个用鹤顶红调味的曲忘忧。我突然觉得不饿了。大家都来了，你怎么把他们给带来了？不是带来，我们都不相信你是真心想嫁给沈清规，我们是来抢婚的。站住，不许动！那不行。楚楚，你真的想嫁给他吗？我有我的计划，你把头悄悄地凑过来，告诉你。楚楚，吉时到了，我们该出去了。楚楚，外面出来点情况，不必在意。我们走吧，我的新娘。不在意，越热闹越好。本届问鼎天下参与角逐江湖理事学的门派有：首当其冲霸刀门，近年革新自强，行标志业，惠及民生，江湖声誉卓著，其举荐之天命继承人乃掌门狂刃。我狂刃在此。第二位，千古教，改良古方，研制新药，济世救人，更兼教主德才兼备，其举荐之天命继承人乃教主曲忘忧。第三位，天机阁，武林民宿，底蕴深厚，领袖群伦，其举荐之天命继承人乃天机阁少主沈清规之妻，天下第一女侠林楚楚。是林女侠，她终于重出江湖了。有林女侠在，定能主持公道。林帮主，不，林女侠心善，当初拂袖帮可帮了我们不少忙。楚楚，看见没？众望所归，你我夫妻一体，共掌武功，指日可待。三位候选人已就位，接下来请各派掌门、江湖名宿依序上前，投出代表门派意愿的天命签。经清点，本届问鼎天下获得最多天命签者是天机阁的林楚。
他将代表其门派执掌下一届江湖理事权。接下来，我宣布，从即日起，江湖理事权将由……且慢，你要做什么？大局已定。在宣布结果之前，在下还有一些话想告知各位英雄。我曾武林第一，心怀侠义，乃武林楷模，但如今我武功尽废。楚楚，我们有什么回去了再说，不要耽误了大事。我之所以武功尽无，皆都是因为我的夫君沈清规，是他亲手将吴丹喂到了我的嘴里。荒谬！楚楚，你一定是武功全失之后心神受损，才会胡言乱语的。这吴丹乃是江湖禁药，我天机阁乃是名门正派，怎会有此药？又怎么会对我的妻子下此毒手？是不是胡言乱语？你我都心知肚明。至于证据，曲教主能否说一下？诸位，在下曲忘忧，略通医毒之道。楚姑娘身上气态全无，丹田空空如也，内力尽散，确系被霸道药物化去武功之症后，其症状与古籍中记载的无丹之药效十有八九吻合。而更巧的是，在沈少主大婚之日，我千古教弟子暗中巡查，发现天机阁密室内部真的还有一味炼制无丹的草药混沌藤。混沌藤的出入记录时间就在楚姑娘内力尽散前后。混沌藤那东西不是早就被各大门派联合销毁了吗？天机阁怎么会有？难道沈少主真的？一派胡言！这混沌藤是我阁中先辈的遗物，定是有人陷害。诸位前辈，各位江湖同道，我林楚今日在此，并非只为了揭露私人恩怨。我如今已武功尽失，江湖险恶且自身难保，何谈统御武林，执掌大权？故此，我在此宣布，我正式退出天命继承人之选。怎么退出了？林女侠既已当众宣布退选，那么按照大会规定，其所代表的门派也将失去继续角逐江湖理事权的资格。获得天命签第2夺者将递补获得执掌江湖理事权之资格。泾河宴第2位是千古教的曲忘忧。承蒙各位信任，我曲某既受此任，定当全力以赴，以江湖公益为大局。而方才林姑娘所说的吴丹以及混沌藤的事情，事关武林正道根基，绝非私怨可避。本座在此立誓，定要彻查此事。若真的有人用阴毒手段残害同道，以权谋私，无论其身份如何，定当严惩不贷，以正视听。好，曲盟主明察，必须查清楚。你们什么退位，什么彻查，都是阴谋，都是诡计。还有你们这群见风使舵的墙头草，天机阁往日给你们的好处，你们都忘了吗？什么江湖正道，什么天下公义，一切都是成王败寇。楚楚，别以为你赢了，你以为报上阴煞和曲忘妖的大腿，你就能高枕无忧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是输，拉着你们一起。快阻止他！力量，给我力量！你们全都得死！林楚，先杀你！小东帮主，先过我进关。刚才没打痛快，沈清规，让我看看你这嗑药起来的块头是不是虚胖。
这是什么怪兽力量？蛮力不敌，来试试巧劲。现在由我所用。想不到他竟然可以把毒液吸为内力，看来这药真正的功效远不止此。失算了，他以为人参。哈哈哈！林善，快走！这是玉米粉冲，是更深层次的。帮主的力量回来，不，比之前还强大。你别放手了！医生，你醒醒，你别吓我！我是楚楚啊，医生，你看看我。帮主，营救住他！心脉受损，贯穿肺腑，失血太多了。我的金针和丹药只能暂时留住他的性命。救他！求求你救他！无论付出多少，无论有什么办法，医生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不会离开我。你醒醒，看看我。殷教主，昏迷了也要强身健体，等体魄够精壮了，自然会醒来。你是想他醒不来吗？此乃神经刺针法，刺入周身要穴，就可以激活他的生存力。好像真的动了，是膝跳反应。我有一法，或可一试。林莎，你若再不醒来，我便要向楚姑娘提亲了。你昏迷的这些日子，我与楚姑娘情投意合，3日之后便是良辰。你若不来，我就当你默许了。我也要向楚姑娘提亲了。什么你也是？刚刚不是这么说的。动了，真的动了。怕是巧合，不然我离得这么近，都不多打一巴掌。确实如此。我原以为我林楚楚是为了书中的林楚而活下去，想要逆天改命。可如果你的爱，你的守护都是给女主的，那我现在得到的一切算什么？林莎，每次当你喊我名字的时候，你想起的到底是林楚楚，还是那个已经消失的女主？如果你早就知道这个身体里面已经是一时而来的我，那你还会不会很坚定的为我挡下这一巴掌？所以你爱的到底是林楚，还是林楚楚？我也是穿书而来。殷墨寒，你醒醒！我是楚楚，我是林楚楚。醒了，殷墨寒，你怎么会到这里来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因为这本书本来就是我为你写，我想说以另一种形式陪伴你和激励你。因为原型创作了这本书，烂尾是因为后来我看见沈岩背叛了你。所以你不是偶然穿书，你是为了找我来。我来找的是林楚楚，不是林楚来陪你，再也不放手。楚楚，还记得这里是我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吗？当然记得，
还多亏了老板的良心布置。对了，我去后厨问一下，有没有你喜欢吃的桂花蛋糕，顺便叫厨子给个鸳鸯套餐。那你自己去隔壁开个包间吃吧。等我一下。客官，你点的虾。苏莲衣，姐姐，我们一起去死吧！我什么都没有了，家没有了，清辉哥哥也死了，凭什么？凭什么我现在做乞丐要被人唾弃，而你能拥有一切？凭什么？楚楚，楚楚，来人，叫大夫！这次又要烂尾了。凭什么？就凭他比你勇敢，比你善良，比你坚强，是你们用肮脏手段夺走了本该属于他的一切。你知道你为什么永远都比不上楚楚？不仅仅是因为她比你美，武功比你高，是因为她在什么都没有的时候，就想着用自己的努力拯救别人，而你在什么都没有的时候，就想着夺人的性命，而她在乎的，竟然还有你这个败类。闺女，你就行行好吧，帮帮我们。这快过年了，你也不想我和你娘风餐露宿吧？楚楚，我们做父母的是偏心，是不对，可我们也是你的爹娘啊，含辛茹苦抚养你长大不容易啊。你看这大过年的，一家子团团圆圆的才是最重要的呀。互相真心相待的，才算是一家人。你心里有恨，我能够理解，但是你放心，只要你给我们银两，我们立马从你眼前消失。我凭什么给你们啊？你们真正的闺女苏莲衣呢？哎，你这话说的，这哪有什么真正不真正的呀？那丫头自从被沈清规当成人质利用以后，整天就神神叨叨，吵着要去找自己的亲生父亲。你说我花钱养大的，现在又要回来找自己的亲生父亲，这不是打我的脸吗？所以我就把他给揍了，然后他就离家出走了。这么冷的天，你们没有想过要找他吗？你们不是说的一家人要团团圆圆的吗？哎，等他想通了，自然就会回来的。是啊，他可能只是闹闹脾气。这过年过节的，你们不害怕他一个人孤苦伶仃的在外面过得不好吗？是因为他现在没有了利用价值，无论死活你们都不会管他。给你们些银两，你们走吧，是嫌不够吗？你看还能不能？我们这就走。帮我找找苏莲衣的下落。你是担心他做出什么出格的事？不是，我明白被家人抛弃的感受。这是他活该，他这么对你，不值得你这么帮他。我不是帮他，我是不想让自己难受。他命人打探你的下落，为图相熟的人，为你谋得一切，让你养活自己，改过自新。而他在为你着想的时候，你却还想着夺他的性命。不可能，他根本就没有可能这么好心，他只是惺惺作态，想要在我这儿炫耀罢了。果然，像你这种思想肮脏的人，根本就不配得到他的真心。你这种自私自利的吸血虫，就无可救药。林小姐，你终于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
绝望幽，这不会是一场梦吧？病人好像还有点意识混乱。庞任，什么情况？这是梦还是现实啊？那我的拂袖包呢？我赚的银两呢？那沙呢？病人疑似出现妄想症，建议在留院观察24小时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尹墨寒一定回来了。病情加重，需加强治疗。感谢曲教主和狂刃掌门相救，很高兴在这个世界再次遇见你们。但是在下还有急事在身，先告辞了。哎，林小姐，你还没交医药费呢。楚楚，你终于醒了。殷总，还是殷煞？殷煞是谁呀？你刚才说什么？在你住院的这段期间，公司的文件已经堆积如山。如果你恢复的不错的话，明天就回来开会吧。抱歉，看来真的是我的一场梦。经过这段时间的江湖考核，我正式通知，你被优化了，被升职了。部门决定正式聘请你，成为文创部的总监。毕竟，能够搞定武林盟主的江湖 KPI 的人不多。殷墨寒，你耍我！对不起，让你一个人面对那么多。咦，现在总裁文都这么演的吗？给殷总也做过脑部 CT。那你们是？我是中医药学博士曲墨，是殷总的合作伙伴，也是他的私人医生。他是殷总的堂弟，也是殷氏集团的全球代言人阿烈。你住院的时候，都是他们在照顾你。各位，很高兴再次认识。你都记得我的江湖第一？当然记得。不过现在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处理。出发喽！哟，这不是我们因公负伤的小林吗？是求我们让你回来吧？楚楚啊，听说你车祸撞到了脑袋，怎么样？伤好没好？需不需要再休息一下？求你们，我看应该是你们求我才对。让我求你，是求你回来拖我们组后腿，还是求你和我复婚呢？楚楚，你是出车祸把你脑袋撞坏了吧？你们两个真的辣到我的眼睛了，真怀念你俩嘎掉的日子。你什么你？现在不求，一会儿可别哭。周会见。上个季度我们组的业绩同比增长了15%，这多亏了我们的领导。楚楚，你请假这么久，该不会什么都没准备吧？有能力的人就算只来1天，也比某些人混1年收获更多。我敢肯定，这次的 PPT 绝对不会被人抄袭。宁楚楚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今天我要展示的可是2位的独家爆料。等我把这笔钱转走，我就带你去马尔代夫。那林楚楚那个傻子，让他背锅呗，反正他最好结果。污蔑，这是污蔑！楚楚，我知道你嫉妒我，可你也不能这么给我们泼脏水啊！我早就觉得神经里有问题，狗男女干这种龌龊事儿，早看他们不爽了。林楚楚，你污蔑同事，伪造证据，已经严重违反公司规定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带走！我看谁敢碰我！还不动手！我一个经理，怕他一个员工不成吗？是谁敢质疑我夫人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殷总，你看他不修边幅的样子，妆都不会化，连衣服都是过季款的，一整天就知道工作，一点女人味都没有。你怎么能看上这种书呆子？很过时吗？难道是我在古代待久了？我觉得这样还挺好看的呀。苏小姐，你这种把全部价值都寄托在外貌上的心态，实在廉价的可悲。我夫人可不需要靠浓妆艳抹来证明自己。
因为他有的是真才实学。殷总，您可能有所不知啊，这个林楚楚原先对我也是死心塌地的，现在转去巴结您，恐怕……沈烟，你还有脸说这事？我一想到你那肮脏的手碰过他，我恨不得现在就立刻灰飞烟灭。要不是楚楚坚持要合法守纪，我想你已经早就不能在这里跟我说话。把他们2位带出去。殷总，楚楚啊，看在我们往日的情分上，都是他的主意。沈岩，你混蛋！是他逼我的。他说如果不同意，就让我在公司待不下去。你这个整容脸，1个月的美容费比你工资还要高吧？那你说下属的事怎么不说？你这鼻子是上周才做的吧？有本事把你的假发摘了，推我干什么？去你的！拍下来，留着过年的时候看，这不比春节档精彩？带走。殷总，殷总，本来应该从从容容、游刃有余，可是现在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。我还有一件事情要宣布，接下来的新年假期延长1周，年终奖翻倍，大家都回家好好过年，而我和楚楚好好办场婚礼。还漏了一句话，大家一起包饺子。